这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位弄权太监赵高的遗言。在杀死胡亥之后，章邯的投降让赵高惶惶不可终日，激起谋划着自己的后路。同时，也立了公子子婴为秦王。而我们便宜秦王子婴正窝在房间里擦拭着自己的戟把，丝毫没有要当秦王的喜悦。任谁都看得出来，被胡亥和赵高折腾下来的秦国早就只剩下一口气了。唯一能续住的资本，人还投敌了。面对这样的开局，你让谁来都白扯了。 你哪怕把中华上下5000年里找一个皇帝出来，面对子婴这现状来想办法光复大秦，那是唐太宗看了摇头，宁太祖看了叹气，成吉思汗看了都摸不着空弦，康麻子看了得找是个猪苏写进剧本，这难度简单点讲就是光屁股坐水晶，以卵击石了，属于是。三子婴还没打算放弃，他身上留着老秦人的血，这一刻秦朝七世余烈的光辉在天上看着他。 我们若不早做打算，大秦的基业就将毁在这个阉人身上了。请父亲以国家为重，剿灭赵高，到了决断的时刻了。面对自己便宜女儿和韩谈，情真意切，背过身再转过身来，言语就充满了坚决。那就赌一把。呜呼哀哉！ 历史上老秦人赌过不少次国运，如秦孝公彻夜思索，伤君之法，破除祖法求强；如秦惠文王任用张仪，破合纵，开辟东出道路。可子婴身旁没有伤君，没有张仪，赌的也只是大秦帝国还能续几天。中国历史上第一位玩弄皇权的太监。 赵公公正在看闲书，便宜女婿严乐就颠颠的跑过来，一听原来是新玩具子婴居然说自己病了，他放下手中的如何拥有健康的小丁丁，听着耳旁女婿汇报工作，子婴装了好多年的疯，沐浴更衣，给自己整病了，还真把他当成一个王来看待了，还真别扭，不去。 女婿好言相劝，刘邦娶了武官了，咱们要不要做出样子给群臣看看？赵公公点点头。女婿说的有道理。下一个镜头就带着一干小太监悠悠哉的跑到子婴府邸去了。结果呀，小公主就说了：“那啥，丞相大人，我爹现在身子骨柔弱，受不得惊吓，要不你自己一眼进去吧。”人多了，他怕。赵高白了小公主一眼，往屋里望了望，这就是欺负咱赵公公看的收赏。后世有个叫赵光义的。 那家伙俯生烛影，一锤子八十，把自己亲哥干没了。赵公公最后带着一个太监来到子婴的病榻前，不得不说呀，咱赵公公老演员了，演技媲美秦末冠军刘邦。一张嘴就是陛下没事吧？老臣来晚了，明天就登基了，你行不行啊？子婴啪的坐起来，从枕头底下抽出一柄长戟，赵公公。 我是真男人，比你行多了。赵公公当时演技就崩了，小公主拿着刀推开门，韩谈带着一堆太监猛地就杀了出来。赵公公一看，好家伙，确实来人了，来人杀自己来了。你们想干什么？你们想造反吗？赵公公属实是读书少了。 这情况还求着子婴呢，老臣苦，老臣累，老臣给您铺皇位。眼见众人没人反对，赵高也是认了。公子婴，你可真行啊！我赵高只是小瞧你了。接着就出现了开头的一幕：我赵高是干了一些事儿，杀掉你们始皇帝死讯的是我。 杀死你爹扶苏的是我，胡亥杀了这个废物的还是我，诛杀你们皇室的宗亲、镇将功臣、隐瞒战报、把持朝政，这都是我。好家伙，属于是恶贯满盈了。子婴是直接破防的。 扑哧一击，直接把赵高送走了。各位看官觉得杀得好，可以把杀得好打在弹幕上。这是大秦帝国的回光返照。秦三世扶苏杀了赵高，整顿了咸阳城内的秩序。可任谁都知道，大秦是神仙难救的结局。小关内依靠天贤，扼阻了关东多少诸侯。小关守将正在巡视，看着年轻的兵卒，一时悲怆。多大了？17。 家里还有什么人吗？两位兄长都战死了。
家中还有一个母亲。守将点了点头，并未搭话。天亮时分，张良带着樊哙等将带着兵马前来叩关，还未接近，箭矢如昼。张良一马踏出，又往前行了几步，便又是一轮箭雨停在了马蹄之前。樊连兵，现在又是多少步？150步。张良轻笑一声，便让全军回营。大帐里，大老粗樊哙白弄着一张秦军大功，一脑门子的问号。先生，你这是你都把我搞糊涂了。张良一看是时候表现真正的技术，知不知道汉初三杰的含金量啊？他问樊哙，这弓箭射300步，我们扣关的时候有一兵一卒受伤吗？樊哙一想，一个没有啊。张良又说，我驱马向前50步也没被射中，为啥呢？这樊哙的小脑袋瓜嗡嗡的。不明白，那是为何啊？张良负手而立，这就说明他们的防守仅仅是做做样子。这样一说，樊哙和卢绾两个人都懵了，做样子给谁看？张良笑而不语。不一会儿，夏侯婴拿着一支箭飞奔而来，张良扯着箭给这些沛县流氓集团念了一下，大概意思就是咸阳让我们死战不降，不然杀我们全家，我们本来都要投了，现在降了也不是，不降也不是，您给出个主意吧。出就出，我张良怕这个。一扭脸，张良就跟着卢绾一起进萧关了。张良的主意很简单，假打，光喊口号，破了关，那基本上咸阳方面就认为你们全体战死了。萧关守将深表赞同，于是刘邦军队一边喊着杀，一边就进了城。当然萧关秦军亦是如此，属于是秦朝假赛了。建议秦国电竞协会严查，我是说如果秦国还能续上了。